Hello， 大家好，我是 NG， 今天要跟大家介绍《小姐与流氓》这部电影。在一个下雪的圣诞夜里，可爱的小狗狗女主角小姐被一个住在富豪区的有钱人类男性铲屎爸当成礼物送给他老婆人类女性铲屎妈讨她欢心。一段时间后，女主角长大成亭亭玉立、人见人爱的大美女。她平常的兴趣就是到花园里追追鸟，把骨头埋进土里，或是保护家庭安全，去阻止老爱偷跑进来做坏事的邪恶老鼠王。而人类铲屎官们为了奖励女主角的行为，就买了个漂亮的项圈给她戴，上面还附了有她名字资料的纯金吊牌。女主角也开心的立刻跑去找她的两个好朋友老黑狗加克以及大黄狗查蒂，炫耀自己的新项圈，分享喜悦。总之，女主角在铲屎爸妈这对夫妻的照顾下，每天都过得非常开心。另一边，我们的男主角流氓是一只住在贫民区里的流浪狗，每天都睡到自然醒，然后在城镇上四处冒险游玩，过得非常自由自在。平时肚子饿了，就会去镇上的餐厅晃晃，对着人类厨师装可爱，对方就会给他一堆食物，让他也处于一种不愁吃穿的状态。某天，男主角一路来到了富豪区，也恰巧看到正在和加克查蒂聊天，看起来愁眉苦脸的女主角。他偷听了一下，才知道原来是因为铲屎妈怀孕了，铲屎爸变得忙碌，两人没空陪女主角玩了，才让他心情不好。男主角便上前搭话，告诉女主角说：“小心有了小婴儿后，人类会不要你哦。我当初就是这样被抛弃的，就算没被抛弃。”你的生活一定也会渐渐变糟，毕竟人类的爱很有限嘛。不过这番言论就惹得加克不高兴，汪汪汪的把男主角给赶走。之后时光飞逝，铲屎妈生下一个可爱的小男婴，女主角也很高兴，跑到婴儿床旁边站起来想看看小男婴。哦，对了，这些日子里铲屎爸妈还是对女主角很好，不像男主角说的那么惨。几天后，铲屎爸妈有事要出国一趟，就留下女主角，并找来了莎拉姑妈帮忙照顾小孩。不过这个莎拉姑妈超级无敌讨厌狗，认为狗会影响小孩子健康，而且他还是个猫派铲屎官，这次来也带着他的两只爱猫。那这两只猫便趁主人不在时开始疯狂捣蛋，像是弄倒花瓶啊，玩弄水族箱里的可怜金鱼啊，抓坏昂贵漂亮的窗帘什么的，还故意假装受伤，栽赃这全部都是女主角做的。接着不爽女主角的莎拉姑妈就把她带到宠物店里，买了一个狗嘴套套，强硬的套在她嘴上，吓得女主角拼命挣扎抵抗，毕竟狗狗都不喜欢带这种东西嘛。反正她不断扭动身躯，趁机跳走逃出宠物店，还一路乱跑来到了贫民区。惨的是，依照宇宙天地法则，像她这样的大美女落难时一定会吸引坏人，所以就有三只贫民区的坏狗狗跳出来疯狂追着她，把她逼到死巷无路可走。这时男主角竟然从旁边的墙壁跳出来，还为了保护女主角的和坏狗狗们打了起来，双方你咬我，我咬你，到处都是汪汪汪、啊啊啊、呜呜呜、嘎嘎嘎的声响，战况非常激烈。好像在哪看过这幕《狮圈王》吗？幸好男主角实力超强，轻轻松松就把对方打跑。之后从女主角口中知道状况的男主角就人很好的想办法帮他弄掉狗嘴套套，还怕他肚子饿的带他去餐厅找人类厨师要东西吃。啊，这些人类厨师看到男主角竟然带妹子一起来，这样一定得帮他做面子嘛，所以人类厨师就弄了顿烛光晚餐，请主角们吃肉丸意大利面，再演奏柔美抒情的音乐给他们听。男女主角还在吃面时，一个不小心的吃到同一条面，一个不小心的互相亲了对方。本妃觉得这样有点超过啊，什么单身狗累得跟狗一样都是骗人的啦，你看狗根本爽到翻天好吗。那吃饱饱后，男主角就带女主角去公园里散步，享受鸟语花香，一起走情人桥赏花赏月，再到小山丘上欣赏整个城市与天空交织出来的美景。隔天一早，女主角觉得玩够了，打算回家去，男主角也一路保护着她。没想到的是，两人跑到一半时，女主角竟然被捕狗大队的人从看不到的地方偷袭抓住，还被送到收容所里，害女主角内心很紧张很怕怕。幸好她身上有能证明身份的项圈，很快就被莎拉姑妈带回家去，只是她也失去自由，被铁链锁在房子外的狗屋里面。收到消息的男主角便立刻来看她安慰她，可是女主角完全不买单，因为收容所对她来说太可怕了，而且她认为要是男主角很爱很爱她，就不会跑这么快害她被抓，这全部都是她的错。因此女主角生气气的叫她快点滚，然后躲回狗屋里哭哭。男主角见状便伤心难过的默默离去，但其实啊，这都是女主角的演技，她是故意假哭，希望男主角能来安慰她的。哇塞，根本戏精，下一届影后就是你了。不过男主角一走，邪恶老鼠王就趁机跑了出来，虽然女主角想跟平常一样阻止，却被铁链困住无法行动。再这样下去，邪恶老鼠王一定会去把小男婴吃掉啊。没错，老鼠其实会吃小孩的哦。好险刚走不远，听到女主角叫喊声的男主角就冲回来问是怎样，并在知道状况后咻咻咻的冲
冲进屋内，来到婴儿房，和邪恶老鼠王展开生死对决。双方你追我咬，我跳你跑。同时，女主角也努力挣脱铁链，迅速赶了过来。然后在经历一番死斗后，男主角终于干掉邪恶老鼠王，成功保护小男婴。没想到的是，被声音吵醒的莎拉姑妈一过来看到眼前情景后，就认为这两只狗想害死小男婴，便马上先把男主角关起来，要找捕狗大队来抓他。好险，铲屎爸妈刚好结束旅行回家，女主角就汪汪汪的吸引他们注意，带他们去看死掉的邪恶老鼠王，所以真相大白，男主角获得无罪释放啦。最后，男主角因为保护小男婴有功，被铲屎爸妈收养，女主角也跟他结了婚，生了很多小狗狗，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看完后，我就在想，有没有人要一起组队去暗向英雄救美的？本肥很大方，让你负责演追赶妹子的嘿嘿嘿坏人，我就勉强演会被打伤的英雄吧。